生日快乐。以后你的每个生日我都不会错过了。你不是去参加论坛了吗？当然是骗你的了。你生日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能安排其他工作吗？以前我总是觉得哪怕我不说，你也能感受到我对你的爱，没想到因此错过了你5年。以后我不会再吝啬表达我对你的爱。你以前可不光用心言语上的表达，行动上我也感受不到。以后不会了，我一定更加爱你，宠你，而且我不会让你因为找了一个帅男朋友而感到不安。自恋。你愿意再给我一次机会成我的女朋友吗？你设计的